眼前一家4口生活在尼罗河上不足10平米的小船，这就是他们的家。他们白天在河上捕鱼，夜晚在床上睡觉。贫穷的他们穷其一生，也只能待在河上。这就是尼罗上的穷人生活。这里是位于非洲东北部的埃及，是在沙漠上建立的国家。尼罗河给该国的人提供了水、工作、食物、生活。对于某些人来说，尼罗河也提供了居住的地方。例如阿杜拉和他的家人就生活在河上。早上气温极低，一家人蜷缩在船舱里，等太阳升起，他们才渐渐从船舱中走了出来。阿杜拉说，这样的生活其实并不好过，尤其是天气冷或者下雨的时候，船上根本就没有避寒躲雨的地方。虽然他很想给家人和孩子带来好的生活，但是他根本就买不起城市里的房子。这就是他们一家人的生活，卑微且穷苦。他们小船停靠的地方是埃及的首都开罗，整个城市拥有1700万人口，而且目前还在增长之中。在近50年来，这座城市的面积已经扩建了2倍多，可是依旧没有缓解人多地少的矛盾。许多人挤在这座混乱不堪的任意扩张的城市里，到处都是人挤人、车堵车的现象。当生存的空间不够的时候，穷人就会因为买不起或者租不起房子，被迫离开陆地到河上居住。就比如阿杜拉一家，尼罗河上承载了许多飘摇在船上的家庭。阿杜拉从出生起就一直跟随着父亲在船上生活，在他的父亲去世以后，他就和现在的妻子萨莎居住在船上。他来自埃尔马努菲亚村。在结婚之前，阿杜拉告诉他可以选择跟他的父母一起居住，不必跟着他受苦到船上生活。但是温柔的妻子却拒绝了，他认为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他愿意和阿杜拉一起生活在船上。不久之后，萨莎就为阿杜拉生下了2个孩子。就这样，一家4口人就挤在这不足10平米的小船里。他们白天在河上捕鱼，夜晚在船上睡觉。当然，河水也是他们的生活用水，每天用它洗衣洗澡。偶尔他们也会从河里赚取一点微薄的生活费，一天捕的鱼大概能赚到60到120元。但是这点收入也只能买一些生活必需品，根本就买不起城市里的房子。可是对于阿杜拉说，即使他买不起房子，他也不向往城市里的生活。他说，是在船上出生的，这一生就注定了在河上生活。他离不开尼罗河，就好比鱼离不开水。在法老金字塔时代开始，埃及人对尼罗河的热爱从未停止。从开罗市区来到吉萨，也是一座热爱尼罗河的城市。早期的时候，夏季的时候，河水上涨突破河岸，凶猛的河水直接涌向了吉萨或者更远处。这种自然涨潮的现象为古埃及文化成为4大文明奠定了基础。每年泛滥的洪水让埃及大地永保肥沃，这些洪水也让法老得以建造他们的坟墓。更重要的是，每年都会带来肥沃的淤泥，让埃及人得以种植更多的作物。对于埃及的农民和土地来说，尼罗河就是生命的开始。自古以来，埃及人都认为尼罗河是上天赐予他们的礼物。从石器时代开始，埃及人就依靠尼罗河生活。从开罗和吉萨市中心沿着尼罗河来到了尼罗河河谷的农业区。尼罗河在这里为当地的农民提供了种植的土壤。穆罕默德和他的父亲在这里拥有一小块土地，但每天跟随父亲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。1000年来，他们尊重方式以及尊重工具从未被改变过。就连当地灌溉水道和沟渠都是在法老时代建造的，目的就是为了确保当地农民能够有水灌溉他们的作物。在吉萨郊区，一个叫做萨布拉曼特的村庄，它位于沙漠的边缘。村子里的人相对于阿杜拉一家来说还是相当的优厚的，但他们唯独缺了一样最重要的东西——尼罗河河水。虽然这里有许多家庭都修建有水井，但从水龙头里流出来的水十分的浑浊，根本就无法饮用。因此当地人喝的水都不是从水井里接的，而是从私人摊贩里买饮用水来喝。但是价格是自来水的
2倍。这个赶马车的男人叫做萨伊，是当地的卖水小贩。过去他靠摆摊卖番红花赚钱，随着人口的增加，人们对水的需求越来越大，他一眼就瞧中了商机，走上了卖水之路。面对水资源稀缺这种情况，政府也打算利用尼罗河资源来解决人们的用水矛盾，然而却遭到了邻国的谴责。他们认为埃及人已经超过了尼罗河用水量，因为埃及早在1960年就修建了世界上最大的水坝阿斯旺水坝。虽然这为当地居民提供了充足的水和资源，然而却让下游的农民却面临生存的困境。然而这不仅阻碍了河水的正常流动，还破坏了埃及农民的生活。原本是拥有世界最好土壤的埃及，但随着水坝的修建，让埃及的土壤不再肥沃，最终的结果是农民的收成越来越少，他们不得不使用人工施肥。然而它并没有河水到来的淤泥有效，这是埃及农业有史以来第一次大衰退。农民看不到生存的希望，他们被迫放弃了数千年来的农耕生活，来到城市谋生存。随着城市人口的持续增长，埃及加强了对尼罗河的利用，然而这也让其他尼罗河沿岸的国家用极端的手段来守护尼罗河资源，特别是埃塞俄比亚。他们打算从尼罗河源头修建水坝，彻底切断埃及的水源。作为全世界最长的河流，尼罗河陷入了国家与国家的战争之中。随着全球变暖，科学的预测，在未来20年，人们所能使用的水量预计将减少1/3。水作为生命之源，在未来它必将成为兵家之争。